常常会有一些看似平凡却又充满挑战的工程项目。今天我们就来探讨一下其中一个狭小场地内的土石方回填工程。这不仅是对工程技术的考验，更是对卡车司机、推土机操作员以及挖掘机驾驶员技能与默契的极大挑战。在一条原本狭窄的仅能容纳2车道的道路上，我们面临着对一条水沟旁的一侧进行土石方回填的任务，目标是将这里填平，形成一条更加宽敞、平整的土石方路，以便后续工程的顺利进行。这样的工程听起来简单，但实际操作起来却充满了种种困难。在回填现场，卡车司机们面临的首要挑战就是如何在狭小的空间内高效、安全地完成土方运输。由于道路狭窄，卡车无法像在开阔地带那样自由行驶，而是需要在路口倒好车后，一路退车进行卸载土方。这一操作看似简单，实则考验着卡车司机的驾驶技术和心理素质。他们需要精准地控制车速和方向，确保车辆在倒车过程中不会与周围的障碍物发生碰撞。同时，他们还需要时刻关注后方的路况，确保在卸载土方时不会影响到其他车辆和人员的安全。在这样的环境下工作，卡车司机们需要保持高度的集中和警觉，他们的每一次操作都关系到整个工程的进度和安全。然而，正是这样的挑战让他们变得更加专业，更加值得信赖。与卡车相比，推土机在回填现场的工作就显得相对轻松一些了。当卡车将土方运送到指定地点后，推土机就可以开始它的工作了。推土机的主要任务是将卸载下来的土方推平、压实，形成一条平整的土石方路。由于推土机具有较大的工作半径和灵活的操作性，它可以轻松地将土方推平到指定的位置和高度。同时，推土机的压实功能也可以确保回填后的路面坚实平整。在回填现场，推土机与卡车之间的默契配合显得尤为重要。卡车司机需要将土方准确地卸载在推土机能够处理的范围内，而推土机操作员则需要根据现场情况灵活调整推土机的位置和高度，确保回填工作的顺利进行。在回填工程的后半段，挖掘机也加入了回填的行列。与推土机相比，挖掘机在回填现场具有更加灵活和高效的工作能力。挖掘机的长臂可以轻松地将远处的土方挖掘并运送到需要回填的地方，同时它的铲斗也可以进行多种角度的旋转和调整，以适应不同地形和回填需求。在回填现场，挖掘机的主要任务是将远处的土方挖掘并运送到推土机无法处理的区域，这样可以大大提高回填工作的效率和速度。同时，挖掘机还可以根据现场情况对路面进行局部修复和调整，确保回填后的路面更加平整坚实。在回填现场，卡车、推土机和挖掘机之间的默契配合是整个工程成功的关键。这3个不同种类的机械需要相互协作、相互支持，才能共同完成回填任务。卡车司机需要准确地将土方卸载在推土机能够处理的范围内，推土机操作员需要灵活调整推土机的位置和高度，确保土方被均匀、平整地推平。挖掘机驾驶员则需要根据现场情况灵活调整挖掘机的位置和角度，确保土方被准确地挖掘并运送到需要回填的地方。这种默契配合不仅需要每个操作者具备高超的技能和丰富的经验，更需要他们之间的相互信任和沟通。只有这样，才能确保回填工作的顺利进行和工程质量的可靠保障。虽然回填工程看似简单、枯燥，但它却具有着重要的意义和价值。首先，回填工程可以充分利用土地资源，将原本无法利用的空地变成有价值的土石方路。其次，回填工程可以改善道路状况，提高道路的通行能力和安全性。最后，回
回填工程还可以为后续的工程项目提供坚实的基础和保障。在这个过程中，卡车司机、推土机操作员和挖掘机驾驶员的辛勤付出和默契配合是不可或缺的。正是他们的努力和智慧，才使得这个工程得以顺利完成，并发挥出巨大的价值。在回填现场这个充满挑战和机遇的地方，卡车司机、推土机操作员和挖掘机驾驶员们用自己的智慧和汗水共同创造了一个又一个的奇迹。他们之间的默契配合和团队精神，不仅保证了工程的顺利进行和质量的可靠保障，更让我们看到了人类智慧和勇气的伟大力量。